在地消息来看，今仔透早高雄三滨区一栋透天厝，那像是有人冤家放火，加速趟爆炸，厝边上无7间厝拢互烧着，造成1个人死亡，6个人重伤。放火嫌犯嘛烧到规身躯全伤，等咧急救。警察是要依照公共危险、杀人、毁损等等的罪嫌，报请地检署侦办。巷仔内连栋透天厝一直咧烧，搁出现爆炸的声音。 轰，一直轰啊！我确定起火点在7楼。没有，原本瓦斯桶就有摆在外面。火势大到互邻里拢真惊吓，消防队1点钟内底把火拍花，不过爆炸的时阵，所有物件拢轰喷出来。有6位民众送医，那1位现场 OKA， 我们还在持续搜索中。那发生的原因初步判断是瓦斯气爆。无食药啊。 无钱啊，食米酒啊。啊，无恁地方上算大家拢知影会头疼。知影啊，做头疼。头疼。火势有可能是为顶仔骹坑加速趟这间透天厝为外传开的，一名是大人妹夫得性死亡，对面还佫左右2边的徛家拢互影响，事故拢总造成1死6伤。除了有可能放火躯成男子全身大面积烧烫伤之外，其他的人拢是互玻璃挂伤。再是检察官嘛到现场来相验遗体。10点到12点附近都会睡，可能是睡梦中来不及。 可能吧，不晓得是怎么发生的这样子。专案有可能是人为放火，警方无排除是这名躯成男子甲人有冤家，踮着家己徛家的告诉汤来宣泄着心中的不满。专案会按照公共危险、杀人、毁损等罪嫌，报请地检署来侦办。记者王刘婷、柯正自报道。